第二台封存，第三台也封存。我2035年开箱第一台，2045年开箱第二台，2055年开箱第三台。恁别这三台徛扫扫单，我就一世人免骑电动车，无你想要啦。我只有油通我加就好啊嘛，对不对？啊，总有不可能 AI 加观光业安尼尔，大家都来观光，你得大家都做店面店卖卫生纸都能够活得下来啊，对不对？因为你来台湾观光一定要防晒嘛，所以你一定要需要卫生纸嘛。啊，你不可能带整包卫生纸来台湾观光嘛，所以你来台湾不是买吃的就是买卫生纸，安尼尔嘛。就是说，告诉你可能每个人大家家里都是做观光业嘛，都有可能。我讲一个例子啊，你如果现在结婚，对不对？你娶老婆，你老婆是不是跟你讲说，我要嫁给你之前，我要先回那个礼车，我要先开回去我家绕一下，哦，看一下我爸爸妈妈的房子，看一下我的房子，哦，看一下我的门口，这样子我再嫁去你家。为什么？这是有始有终嘛。我在这个地方出生，我要嫁给你之前，我就是要再回去我的地方再看一下，跟 review 一下哈，和怀念一下，我要嫁给你。对不对？这个就是有始有终嘛，对不对？直到它烂掉我都不会卖掉，为什么？血液中流着汽油的男人，我相信这种想法不会只有我，一定会有不少的人也是这种想法。2032、33、34、35这4年，油车一定会大爆发，DRG 一台可能卖15万，对不对？你也是要买啊，不然又没有 DRG 可以买，哎，也不能改炮完，然后啵，就没有那个 feel， 没有那个引擎的澎湃声，有没有？现在2024年车厂油耗能够做到平均每公升跑60公里。啊，如果2035年我可以每公升跑100公里，你要不要让我继续卖？不符合你的需求，看不到你要的车，你就不要买，旧车继续骑。啊，现在2025年到2035年这4年没冲啥，清仓大拍卖，而且大出清啊，对不对？把我油车要出的车赶快出完，把我油车库存的零件赶快出完。这以后这都不好嘛，这都垃圾啊嘛，人不要改款，我就是不要改款。所以光阳马上跳。为什么国产现在都不改引擎啊？大家都来台湾生产 AI， 大家都来台湾生产半导体，加碳权没剩下，所以台湾的碳权可能会跟全世界不一样，所以台湾有碳权，所以台湾可以继续骑摩托车，台湾可以继续卖燃油汽车，这嘛是有可能，这一行换一行嘛，对不对？加对换阿卡嘛。大家好哈，欢迎回到这个频道哈，我头段吼去放菜放料吼要人给我轻松的吼有屎不拉吼，对不起父母吼，天天拉吼，对得起健康吼啊，头段吼啊放菜放料吼，本来是巴肚胀胀吼，啊现在放菜放料之后有没有我巴肚摇摇吼所以呢要刚刚利用空档的时间吼去泡一下泡面来进来哈。那接下来我们就继续讲这个车市哈蛋姐哈明显空间哈那个扛棒还没有放上去哈。接下来呢，第三个呢，就跟大家讲这个车市的变化呢，车市的变化为什么要讲呢？因为现在是什么年呢？你知道现在是什么年吗？现在是2024年哦。2024年呢，之前政府呢一直在讲那个2035年呢，就要全面电动化啊。所以说你现在2024年呢，你若买到车呢，你这台车呢，骑到2035年的时候呢，刚好把它卖掉换一台你喜欢的车嘞。万一呢，你这台车买错车有没有？你到2030年的时候又要换一台2030年要换一台的时候，等2035年的时候油车要禁止卖的时候有没有？我操嘛，你拄啊这台拄啊新不新旧不旧安尼你卖掉就浪费了。而且呢，台湾的车市有没有？你看从2015年的时候有没有？2015年的时候，车市可以卖到100万台。到2020年的时候有没有？整个疫情是安怎的原因剩80万台。到2025年今年2024年今年呢，预计也是70万台。等于说它那个市场呢是一年一年在萎缩啦。为什么？因为你加入越入贵现在车子因为一些科技的进步它会有共用模组还有我刚刚讲的因为一些设计的精密度比较好之后有没有？它的耐用度也变好，耐用度变好之后有没有？它就较袂歹啊，较袂歹车也袂歹，你换要创啥？修理就免修理搁要换。而且现在呢少子化，所以说呢买车的人有没有价钱您不要疼的差点噎死那个吃面要先喝汤，
不然面吃太多有没有？这个泡面有没有？泡的太软了，不好吃啊，软软的。泡的硬一点比较好吃，但是硬一点你也吃伤大嘴吼，会过甜会伤冰你知道？所以说呢，吃面之前先喝汤喝3口汤之后再来吃面。为什么要喝3口呢？我不知道，它是个人的习惯或者先喝3口咯。所以说呢，今年2024年，接下来到2025年之后，到2035年这10年，这就是关键的10年。那讲关键的10年呢？这关键的10年是说，车厂如果确定2035年之后，那就是油车元年，就是要油车啊。这个2025年到2035年这10年要创啥？清仓大拍卖就是大出清啊，对不对？把我油车要出的车赶快出完，把我油车库存的零件赶快出完，甚至说我制造油车的这些工具机、这些 CNC、这些母机、这些熔炉，这以后这都无效嘛，这都垃圾啊嘛，对不对？所以说我要把这些东西当初买进来的东西，我要摊平伊的年限，要摊平伊的寿命，摊平伊的成本。所以说呢，我这个时候能不要改款，我就是不要改款；能不要变新，就是不要变新。所以光阳马上跳，为什么光阳现在都不改引擎？为什么光阳现在都不改那个优化？弄换卡到换啥？伊就是已经准备好，他甚至。我们说2025到2035，这是黄金10年，赶快要摊平成。他说不定他在2020年的决定要实行这个计划，所以说我既然都要转型成电商转型成电车了，对不对？我还在跟你那边玩引擎的，所以说为什么你讲爱弄换卡啊呢？废话换卡啊，你电动车嘛是爱卡啊，你燃油车嘛是爱卡啊，所以换卡这个投入的成本，这等于是沉没成本，这些也在继续使用啊。伊就无可能投入引擎的投入就变成沉没成本。弄里面都无改款了嘛，所以说他就为什么不要开发新引擎？为什么他125变成135？对不对？伊的卡大一点嘛就好啊。他为什么125为什么不要变成158？为什么他125为什么不要变成175？甚至125为什么不要变成200？落开的不容易的燃油车的禁用的禁止贩卖，甚至连重机他都不开发了。为什么刚刚那个 AK550，卡那剩万年嘛是迄个550，万年嘛是迄个550，你那不要变成580，因为天慢慢人个530、540、550。560，然后一直去，为什么？伊有市场，我说伊会甲去算啊。你国内就是塑胶车，就是遐个市场尔。我搁做我要卖互上，到2035年的时候，规个拢收起来，我投入那个成本，我要读个歹，对不对？所以说，三洋会持续投入，因为它有市场，它能够反馈，也金流也回冲嘛。光阳就卖啊，雅马哈，我跟你电车元年，你咧电车元年的，对不对？我的东南亚继续卖啊！你台湾电车元，台湾电车元，2035年袂使卖，你卖就收起来，对不对？到时阵你着电动车，我既然反正外劳做我改嘛，你着外劳改什么型，我叫外劳还个出一台，互你看你买无，对不对？无就东南亚看有什么电车，伊得高兴。所以说呢，在2025年到2035年之间，你会发现说，不会出新车的车厂，它就是不会出新车换壳的车厂，它就是继续换壳会投入引擎的车厂，它就继续投入引擎上。这就是也做现实的嘛，我投入多少成本去做这台油车，我就是要在2035年之前把这个成本回收起来。我若回收不回来，与其对个赢缴的人大概挣输缴的无人要伊啦，对不对？我就知影温书的我个投进基本上我们浪费钱，对不对？所以说呢，到了再加水啦。所以呢，到了2035年之后呢，就变成是一个关键年。到2035年之前有没有？你会发现在2035年，离开车我预计在2032、2033、34、35这段时间，油车会大爆发。为什么？因为有些人像我们这种老灰有没有？我出生我就是骑油车啦，我看到的就是油车。我现在我也是骑油车，我未来等哪一天我要挂了，我要做生有没有？我还是想要做油车。我讲一个例子你如果现在结婚，对不对？你娶老婆，你老婆是不是跟你讲说，我要嫁给你之前，我要先回那个礼车，我要先开回去我家绕一下看一下我爸爸妈妈的房子，看一下我的房子看一下我的门口，这样子我再嫁去你家。为什么？这是有始有终嘛。我在这个地方出生，我要嫁给你之前，我就是要再回去我的地方再看一下，跟 review 一下和怀念一下，我要嫁给你，对不对？这个就是有始有终嘛，对不对？甚至说
有些人有没有他在这个学校毕业，有时候他为什么要回去母校看一下？他就是怀念以前，对不对？所以说呢，我们这个年代的人，甚至说你一开始骑的第一台车是油车，如果说你就比如说你如果说你是像现在18岁，你刚拿到驾照，你第一台车骑的就是 Gogoro 啊，可能2035年你讲马被 Gogoro， 发现我这辈子一直 Gogoro， 终身 Gogoro， 你的无差嘛。啊，就像我们又经过2T 那个2行程引擎的年代，然后经过4行程引擎的年代，然后经过挡车的年代，甚至经过像以前那个 NSR 或是那个追风有没有那个2T 挡车的年代，4T 挡车的年代，甚至到现在有没有整个都电气化，现在还有什么自动排挡的那个挡车年代，一路下来我们都是油车，所以说到2035年的时候，我一定会在2035年那个末代油车末代的时候，我再去买一台，对不对？啊，这台买了，对不对？骑10年也好，骑20年也好，骑到它烂掉我都不会卖掉。为什么？这就是我爱怀念，这就是我的历史，我的生命之中不能没有一台油车。那个血液中流着汽油的男人，所以说我一定要在那2035年那个时候，我相信这种想法不会只有我，一定会有不少的人也是这种想法。所以说呢，在2032、33、34、35这4年，油车一定会大爆发。所以说呢，这个时候产量可能会有60万辆，再升到100万辆啊。当然了，车厂那个时候就是两手策略嘛，你要赶快进入油车了末代，我就赶快清仓大拍卖，或者说进一些你以前很想买的车，或是开发一些你想开发的车，或者说小外边的请把 GP 赶快有没有39800。2035年的时候，可能是39800、36800、37800，我就卖。反正你就是有油车你就买嘛，因为你以后就买不到了吧。啊，以后可能 DRG 那个时候DRG 一台可能卖15万，对不对？你也是要买啊，不然以后没有 DRG 可以买，以后变成是 EDRG 变电动车啊，你啊 EDRG 你买吗？可以买啊，那就是没有那个的声音的啊，也不能改炮管，然后啵啵啵啵啵啵，就没有那个 feel， 没有那个引擎的澎湃声，那么纯电箱那为什么不要那对不对？啊，你要吗？你要你就换电车啊，对不对？啊，所以说你18岁第一次接触到电车的人，你2035年对你来讲无感啊。像我们那种2000年以前出生的人，我们就是喜欢有油哦，凭着汽油味都很嗨，对不对？看到漏油都会很开，他就哇漏油了，好棒哦，可以换新车了，对不对？不然骑到漏油也不是很简单的事情的，除非你买到错的车了，对不对？所以说呢，2035年的时候有没有进口车那个挡车你也会进来，因为2035年它禁卖了嘛，对不对？所以你2035年的时候你买不到忍者400了呢，忍者500都没有了，对不对？你买不到 CBR 600了呢，CBR 700、CBR 650都没有了呢，对不对？你 RE5 都没了，卖讲 RE5 呢，阿公都没了，那 RE 跟阿瑟的嘛都没有啊，对不对？所以说2035年的时候，大挡车也会大爆发，油车也会大爆发，对不对？塑胶车也会大爆发啊，电车嘞，电车它就是看它那个时候要不要来个那个什么早鸟价，对不对？2035年你不买，2036年恁爸就给你起价，对不对？你油车末年，电车元年，就是你2035年你若无买电车，2036年无油车嘛，恁爸给你起价。啊，你唔买就卖，只叫你2036年不要买啊，不要买，我2036年我就给你涨价所以说那个时候车市就大，不要说100万台啦，150万台都有可能，对不对？顺便少子化，无车通个卖就慢慢上面化啦，对不对？你得化为灰烬了嘛，对不对？可是呢，可能是等到2035年之后，到2045年这10年就变成又是黑暗的10年了。就像现在2015年到2025年这个黑暗的10年一样因为呢，2035年那个时候呢，要买油车的人都买了啊，要买电车那个早鸟价也要买了，该买的都买啊，不该买像我这个可能一道搁买2台，对不对？以后无通搁买啊，我那个时候，比如说，假如2035年，我觉得 DRG 很棒啊，以后买不到 DRG 怎么办？一次买2台啊，对不对黑色买一台，白色买一台，白买嘛，对不对？黑白买，对不对？啊，因为以后没有 DRG 啊，我这台若歹去。另外一台，还有零件，还再倒去。我2035年买2台，2045年的时候2台再凑成一台，我这一台还可以骑到2055年，那20年我的圆梦啊，我的 happy， 我的欢喜啊，对不对？所以说呢，那个时候，所以说2035到2045变成是
车市的黑暗10年啊。当然那个讲太久，讲那么多没有用了，但是就是说给你一个提前的一个概念，如果你现在2024年、2025年你要买车的话，你就想说，我这台车买了，我就是撑到2045年。2045年之后有没有想好一次买3台，或是一次买4台哦？你说是一次买2台哦？买完之后有没有，你就是这个车就是陪到你一辈子，陪到你进大海了哈，陪到你那个灰飞烟灭了哈啊！所以说，因为你没有买不到了啊，但是呢，政策会不会变？也有可能会变哦。为什么呢？因为电动车我们这边再讲一下哈，在2045年之后，2035年之后呢，因为那个车该买的油车该买的慢慢买啊，电车早鸟价该买也都买，所以说那个时候李刚哥预计哈，这个 Gogoro， 因为 Gogoro 它毕竟是电车的专厂嘛，所以说到了2035年之后呢，电车的持有成本、电车的开发成本最秀的就是 Gogoro， 所以说到时候市场上电车最便宜的也是 Gogoro， 所以它大概会有15%的市占率啊，三洋呢也是会有15%的市占率哦，啊，光阳呢也可能是有15%市占率啊，雅马哈呢？雅马哈没有啊，他就不玩电车啊，跟你玩什么电车？他电车的话，如果日本电车玩不起来，台湾也不用买了，他就是以日本为导向，因为他知道台湾他雅马哈玩电车，再怎么玩也玩不赢 Gogoro 了。啊，你叫他的车挂 Gogoro 的车牌，他也觉得落差。啊 ，Gogoro 的车给他挂雅马哈的车牌，他自己又要再开发，又要花一笔研发成本。啊，问题是开那个研发成本，那个量又干嘛呢？比赛量呀，啊，开发那个嘛。美合啦，一个怎么讲，形式意义呀啊，所以说理论上他干脆就放弃了，对不对？反正我东南亚还能卖嘛，我东南亚能够卖油车，我来你台湾搞电动车干嘛？对不对？或者看东南亚的货嘛。当然这中间呢会有一些中间选民工，这些人就是我跟你讲的，他就是2035年的时候没有，他已经把油车都买好了啊，电车要买也可以不买可以，对不对啊？反正我有汽油可以叫我这个车能跑就好了。对不对？啊，所以说呢，这些25%的人可能就是要买不买啊。那另外还有30%呢，这个时候当他2035到2045这个电动车确定之后，没有就会有一些廉价的电动车出来哈，有牌的，什么说像一些杂牌的电动车，像外劳版的电动车，它也会进来哈。进口的低价的电动车，还有国产的低价的电动车。另外呢，还有一种二手发现这电动车这种东西呢，你就要想这个概念了。类似像你现在的桌上型电脑这个 PC 啊，你这个桌上型电脑，你买入来啦，1代桌上型电脑对不对？演不了，效能不好，功能不好，速度变慢，你看给它淡掉，没嘛对不对？那个配置就留着对不对 ？CPU 卖嘛 CPU 嘛，啊嘛 CPU 了对不对？电力不够，换 Power 嘛，啊 Power 换了对不对？那个 RAM 数。不能配上 CPU 嘛 RAM 嘛，对不对？啊，以前是单显，对，以前是3合1显示卡，你基本变成独显嘛，对不对？啊，刚要拍电动，惊无够变给那个换一个音效卡嘛，对不对？所以说，为什么连外劳都在有能力可以组电动车啊？你自己不能组电动车嘛？所以说到时候有没有会有30% 左右这些人有没有？我电动车我得买二手来翻修的话。我去买旧的电动车，然后类似像组装电脑一样，有没有？我马达要多大，我换马达。因为电动车现在呢，嘛没在验车嘛，对不对？你看有电动车在验车吗？没嘛，对不对？所以说大家就像以前以后改电动车，就像以前我们在改燃油车一样，反正都免验车嘛，对不对？爱怎么改就怎么改，对不对？反正就是不要超出那个壳的范围里面，你要怎么玩都可以嘛，对不对？所以说会到时候变成。就像外劳一样，你叫外劳讲买新电车，嘛无啊，嘛干嘛去买迄旧的来改，安尼直接改，比如讲腊肠狗遐长的嘛送的好啊，对不对？反正花新车的钱，我不如买来改我要的样子嘛，对不对？所以说改电动车是像组装的二手 PC、二手的桌上型电脑一样那么简单。到了电车元年这个时候，有没有你要买的电动车呢？大家知道台湾的政府就是什么？台湾为什么在半导体的发展上会成功？就是台湾就是善变、多变、常常变，而且可以客制化，有没有？就像我们在立法，对不对？今天换这个党就改这样子，
今天换那个党就改这样子，那连立法嘛是客制化，对不对？客人喜欢什么这个政党他的客人喜欢什么，他就改成那样子。这个政党客人喜欢他就改成什么样子改来改去，对我们人民有那个福利吗？不知道啦，反正喝剩的喝大家 happy 的喝各取所需嘛。所以说台湾在电子业上面也是这样子各取所需有没有？客人喜欢怎么样，我们就改这样，客人喜欢怎样。所以说我们这个转变很快，可以跟得到潮流。所以说在2035年的时候，你在买车的态度的观念的想法，可能又跟现在不一样了。像在2035年的时候，有没有车的形态会不一样？车的形态为什么会不一样？有没有？因为到时候是变成电动车电动车它会不会要设新的什么规范？比如说现在电动车没，比如现在挡车有没有？有红牌、有黄牌、有白牌电动车呢？电动车以后要不要红牌、黄牌、白牌的电动车？不知道嘛？所以说到时候你要买什么电动车，你嘛不知道嘛？所以说为什么车厂你现在都急着投入电动车的事业？讲你是先知嘛会使啦，讲你是加嘛会使啦，讲你是你自讨苦吃嘛会使，因为到时候2035年政府要改成怎么样，你不知道，而且你现在要做的电动车是什么？是塑胶车呢，对不对？全世界有哪几个国家在骑塑胶车？就是你台湾而嘛，对不对？东南亚，东南亚那个是有龙骨，跟你这个踏板车，空空这个叫平踏板车，对不对？又不一样嘛。所以说这种踏板车的塑胶车的全台湾、全世界跟你台湾这样，所以说到时候的车的形态是怎么样，你也不知道。人的行为呢？你现在是因为燃油车可以买，电动车也可以买，所以说呢，大家买电动车的需求跟买燃油车的需求，态度是不一样。到了2035年之后，有没有？你燃油车不能买，只能买电动车。只能买电动车的时候，有没有？你就真的一定要去买电动车来骑吗？又不一定呢。像现在有 T Pass 有没有？坐高铁、坐捷运、去骑脚踏车、坐火车，拢赶快的钱或者一张票 All Pass 嘛，对不对？就是说，有时候你出门，以前比如说我出门要骑脚踏车去捷运站，然后再从捷运站坐捷运到我要上班的公司。现在有 T Pass 要对不对？我捷运坐到饱嘛，可能就说我的慢以前我可能骑脚踏车骑15分钟，坐捷运坐20分钟，总共35分钟是我的通勤路程。现在 T Pass 我坐到饱对不对？我就免骑脚踏车，我根本骑5分钟，我走5分钟去离我家最近的捷运站。我坐去东边，再靠去西边，这样子2站接驳也是35分钟嘛。问题是我就不用骑脚踏车在那靠红跑累了，我就可以拿雨伞，下雨也不用怕出太阳也不用怕普通时候走路又很优雅，对不对？因为我吃到饱了所以说中间这个接驳、这个接缝的这个脚踏车是不是就消失了，对不对？等到2035年的时候，有没有？说不定捷运轻轨就更方便了，我就不需要买一台电动车再卖给他给，我就每天就是出门，我就是坐捷运。然后坐轻轨去上班、去上课、去玩，这样子坐高铁，这样就好了。所以说呢，到2035年的时候，人的行为也不一样了嘛，对不对？道路的赛事也会不一样，对不对？以前台湾的车子的设计有没有是跟着汽车走？所以说台湾道路的设计有没有对摩托车是不友善的，甚至说人车争道，人要跟机车争道，机车要跟汽车争道，所以说那个道路规划是没有一个规定，很乱。我说为什么会有3把，或者说车位这么多？道路设计也是一个占很重要。你有的路不大，你硬要画一个摩托车车道汽车变很小汽车变很小，伊要掠下去就掠不过，掠一点去弄到奥拜。无你的时候可以开着对方车道，你就车道你如果说你不要设摩托车的车道，有没有？整个都是设汽车的汽车就很宽的这样子它在闪来闪去，甚至说开过一边就可以看到右边有一些为什么开车会有视觉？说它就是固定在那个线那边这样开嘛，而且它不能左边出来一点点，右边出来一点，你的看北的对象来车，甚至看不到对象的人等于又有事故。这个道路规划是跟着市民的习惯而改变跟着你的城因为你就是欧多拜这嘛，所以你一定要把路线上面规划出一个摩托车车道，不然你去日本，对不对？你去欧美，那我就规划的摩托车车道，这一条路就是汽车在行，要么就画1线道要么就画2线道，那我就1线道边要画半条来画机车道你就没啦，你就限缩汽车行驶的那个视线范围你也限缩汽车在行驶的那个自由度所以说
道路的形式，到2030年，万一车子变少了，纯电动车呢，还是大家都在捷运啊，对不对？你道路的设计也不一样。另外呢，那个工作那个 model 也会改变。像现在台湾啊，可能都是工业啊、服务业啊，是百业兴起啊。像今麦你看，因为 NVIDIA 啊，对不对？它那个晶片，它那个 AI 都靠台湾啊，以后根本没11住行上面的 AI，它上面都靠台湾，到时候台湾可能就剩下做半导体的人跟做那个做小吃的人，对不对？开诊所的医生，那两可能其他的百业都没有了。所以说到时候你就要做2035年，你到底是做什么工作都不一样。你也做半导体，可能你不刚刚多少厂房、多少宿舍，你慢慢多少处理的，对不对？你也不需要交通工具了嘛，对不对？你顶多就是放假坐高铁回老家那样，对不对？如果你是做服务业，你就规工拢踮店面内底，你来做观光业，大家拢来台湾观光对不对？台湾高雄也纯 AI 甲观光业安尼尔，大家都来观光，你大家拢做店面对不对？卖卫生纸都能够活得下来啊，对不对？因为你来台湾观光一定要棒晒嘛，所以你一定要需要卫生纸嘛。你肯定不可能带整包卫生纸来台湾观光嘛，所以你来台湾不是买吃的就是买卫生纸安尼尔嘛。所以说到时候你可能每个人大家家里都是做观光业嘛，都有可能啊，对不对？另外。你工作收入也不一样了，对不对？你工作的收入，到时候如果台湾 AI 这么好，没有台湾就变成2个人嘛，对不对？做半导体公司上班赚钱的人，跟炒 AI 股票的人，对不对？两行都在赚钱啊，你怎么都没你都收入我管啊？我问你啦，你现在有收入，你有年收200、300，你要去骑摩托车吗？不可能，我管你车你电动车啊、燃油车，年收200、300，我都拢开车、塞车，无出门坐客人车，不然就坐客人车去坐高铁，无就坐客人车佚佗，甚至我包车玩一天，不然直接处这宅男安尼就好啊，对不对？所以说，当你的工作不一样，当你的收入不一样，你的思考的方式就不一样，你人的行为就不一样，人的行为不一样。你会买的车就不一样你会买的车不一样之后，政府道路的设计规划就不一样，所以整个都不一样。所以说，2035到2045之间有没有？为什么会是机车的黑暗时期？一切都在变一切都不一样了最后呢，我们在结论上来讲最后结论上来讲的时候，你到了2019年 ，DRG 一代的引擎，2024年。DRG 158 Plus 的引擎，到了2029年的时候，有没有 DRG 会不会出3代的引擎我们不知啊，有可能就是改一下变成扩缸一下把左右那边再扩大一点变成 DRG 165我你嗨一下最后的挣扎到了2035年电车元年的时候可能没所以预计 DRG 我在猜测顶多就是出到3代了，2019 1代。2024 2代，2029 3代，2029 3代料的没所以说呢，你到2035年的时候，有没有 DRG 的话，大概它也不会改款，它就是这样子让它沉入大海结束它那个风光伟业璀璨的一生因为到了2035年之后，有没有我刚刚讲的政府的政策会变，政府的想法也会变，车厂也不是白痴，万一我投入这些成本有没有？我在2035年没办法回收回来之后，我就用什么？用延寿方案。什么叫延寿方案？好你政府说那个现在2035年要减碳嘛，对不对？要有碳权嘛，对不对？那不要紧我现在车厂，现在2024年车厂油耗能够做到平均每公升跑60公里如果2035年我可以每公升跑100公里，你要不要让我继续卖？好让我继续卖因为我的那个。消耗量也是很少，对不对？我那么省油，而且石油嘛袂用了，又没有环流厂，对不对？石油为什么禁止石油使用的，禁止车？你其他那个火力发电定期，其他什么发电什么塑胶射出的那个不是也要用到石油石油都要被用掉一些草原厂，对不对？而且我只要你定出来的那个符合标准，就让我卖为什么可以符合标准？这个我们讲的，我可不可以用 EV 的功能，对不对？我用 Hybrid， 对不对？我用混合动力嘛，这个混合动力不是说混合输出的，我前面比如说我10公里到15公里到0之间有没有0到15到25之间，我用吃电的，我用 EV 模式，对不对？然后25公里之后到50公里之后，我才用电的我可能这台车我以后就变成我就是限速100公里还是说我马力就把你压缩起来。变成说你还是可以享受燃油车啦，还是说不能骑那么快
不能骑那么猛因为你要省油，你要做到每公升油耗100公里你就是必须要忍耐头前吃电呢袂使车伤紧，油耗控制在每公升跑100公里，这样子或许燃油车就可以让你再继续卖看要从2035年再卖多久，这不知道，看政府的政策，反正就是政府变来变去嘛。所以说呢，你到2035年的时候，可能呢会有什么9期环保车的，9期环保公升你每公升能够达到100公里，我再让你继续卖你每公升不能达到100公里你就要下市另外呢，油价这个部分，比如说像台湾都发展半导体对不对？现在政府说台湾2024年说 AI 有50年的光景说台湾 AI 可以发展50年他们在公营公模业问你，全世界都来台湾生产半导体，全世界都来台湾生产 AI台湾的东西人讲 AI 是吃电怪兽你生产 AI 嘛是在吃电你吃这个电子哪里来？是不是也是会，不管你是核能还是什么人都好风电也好啦，绿能也好，也是有排碳嘛大家都来台湾生产 AI， 大家都来台湾生产半导体加碳权被剩下，所以台湾的碳权可能会跟全世界你做观光你不需要碳权嘛，所以你那个你可以降很低台湾都生产 AI， 所以我碳权可能要求要比较便宜一点嘛，对不对？所以到时候说台湾就可以开发说全世界的国家都不可以骑燃油车，就可以台湾可以骑，因为台湾要生产 AI， 所以台湾有碳权，所以台湾可以继续骑摩托车，台湾可以继续卖燃油汽车，这嘛是有可能这一行换一行嘛，对不对？给对换卡嘛，对不对？另外呢，你购车人口有没有？你今天2035年之后，刚刚讲的，你都已经把油车买2台、买3台买起来了，所以说到时候2035年之后。到底电动车有没有人不知道？反正我都已经油车买起来，我就是跟你赌你别一世人就是袂免加电动车嘛。所以我的2035年我就倒买2台、买3台，我买1台现在骑，第2台封存，第3台也封存。我2035年开箱第1台，2045年开箱第2台，2055年开箱第3台。恁别这3台骑30单，我就一世人免骑电动车，无你想要啦，我只有油通我加就好嘛，对不对？中油也不可能把所有的油都停起来。我问你，飞机有在条用电动的吗？你是要飞到对？你台湾起飞 Okinawa 就载落来嘛？你要电话对？所以说你飞机还是要吃油对不对？不然你飞机能够用核能嘛？船呢？船那个邮轮它能够不吃油吗？它能够用核能吗？不可能嘛，对不对？所以说还是要有油嘛，因为你船跟飞机就是要吃油你这个油还是要有嘛？你他们都能吃，我就不能吃嘛，对不对？黑市不能买对不对？地下工厂不能做嘛，还是会有油对不对？我买油要不要跟你政府报备？我的油通我加的好，你讲我有油对啦，对不对？酒都能够适量了，油为什么不能够偷买？对不对另外呢，你到2035年之后没有，你全面电动化了全面电动化之后有没有？像现在外劳在骑车，那个电动车要驾照吗？不用嘛，对不对？不用驾照的电动车。你甲讲限速35，限速30，伊嘛是给你改到70、80，改到50，对不对？所以说你这个驾照限定这个年龄就没有意义了嘛，对不对？你限定他说电动车不用驾照，对不对？国中生马赛骑啦，小学生马赛骑啦，公马赛骑，阿伯嘛，这没驾照嘛？问题是他出来的速度你也没办法控制，你规定他15公里，伊把你骑到30。骑到30了无够快，为话伊甲你改到40，对不对？所以说你规定这个年龄就没有意义了。所以说以后说不定电动车它就规定说我现在出来这个电动车是16岁以上可以骑的可能速度就只有3518岁你就在买了，速度会再开到70、80的电动车用年龄来区分电动车。结论就是说，2035年之后电动车会怎么改不知道，电动车的规范会怎么改也不知道。所以说呢，趁现在2024年、2025年之后，赶快想好你现在要买的车，下一台要买的车，在未来这10年符不符合你的需求？不符合你的需求，看不到你要的车，你就不要买，旧车继续骑。等到再过了2、3年之后，有没有再去找到你要的车，这样子就好。不要急着骑，因为呢，未来这10年，然后台湾 AI 的10年，黄金的10年，也是你买车重要的10年谢谢。